我们自己体内有什么神呢？我前面课程讲了，我们复习一下，有阴神，有阳神，有真神。啊，阴的神意呢，就是你控制不了自己，就想作恶，明知道这个事情不对，不能做，不能做，还是去做了，对不对？控制不了，发脾气不对吧？会伤人，但是你就是控制不了，你就是发了脾气，发了脾气，哎呀，好后悔啊！我为什么这样说话？我能不能换个说法？当时你控制不了，这是你的阴神。阴神是体内的阴的能量的聚起来的，叫聚精会神嘛。你聚了阴精，形成了阴气，那么聚成的神就叫阴神。阴神就是专门做恶事，专门做缺德事，啊，专门弄着自己不开心，这就是阴神。那么你聚了阳精，化成阳气，聚起来的神叫阳神。阳神他就诸恶不作，什么众善奉行。所以说我们修行人，你要把自己的真神，就是这阴神阳神都还不行，一会儿这个嗨得不得了，一会儿又低沉得不得了，那你要把那个真神，这在佛门里面叫圆觉，圆觉或者叫本觉，或者我们中文叫真心真意的真意。你刚才说阴神的意念，阳神的意念，对吧？一会儿高一会儿低，一会儿嗨一会儿消极，这个大风大浪的，你多么的心如止水，你达不到，是不是？你必须在自净其意的基础上，你就能够察觉自己的阴神还是阳神起来了，你就能够对峙，因为你把本觉圆觉觉出来了，证出来了，那么他是你的真主人，他是你的真人。这个你们马来西亚的这个伊斯兰教，人家叫真主安拉，真主人是真主人的意思。这是我们修行修了个什么东西，记住，很简单的告诉大家，就是自净其意，通过把自己体内的阴阳两种精，阴精阳精化成光，阴气阳气化成光，那么这个由光组合的神就叫真神，由光组合起来的神就是原本真神，叫元神，又叫神明，因为它透着明，明明白白的，它没有自己要做什么，它有两个功能，一个就是大圆镜智，就是一个大镜子，把什么事实真相都能影现出来。首先你在这个镜子里可以看到自己的阴的一面的面貌和阳的一面的面貌，因为它显真啊，大圆镜，大镜子就像这个你们照脸的镜子，它可以显出你的本来面目嘛。你现在是阴神作怪在那发脾气，你现在像个笑面佛一样的在那劝人，哎，这个一个善一个恶，一个阳一个阴吧，这能显了，你有这个本觉，有圆觉，所以你有一种意志力，就是哎，我马上要阴了，我赶紧躲出去，不跟老公吵架，因为我待会儿我这受不了，我就肯定骂他，我躲出去，他自己把外面把气儿消了。拼命耍他信用卡，你的气儿就消了嘛。想买啥就买，买了一堆，还终于报复了，然后气儿消了。气儿消了又怕他发脾气，回来做小猫咪，喵喵喵叫两声，亲亲老公，让他不发脾气啊，因为你觉得理亏了，对不对啊？所以说，哎，这种就是你有觉性，你有一种觉力，你是一种觉空力，就是你知道什么要发生的。你明明白白说你觉醒了，说你不要阴爆发，再在一块肯定阴爆发，你就出去了。这是智慧的人，这是有自制力的人，这是真修行人，这是源自你的圆觉，
圆觉的力量。但是你又没办法地阴增阳，你控制不了自己的这个阴神。你像我们这几年教的这个系列的技术方法里面，有一个很简单的六字气呼吸法啊，这个呵呼吸虚思啊，六字气诀呼吸法，那就可以使你的里面的炸药包变成没有炸药了。为什么？把阴气啊，呵呼吸虚思都放出去了，放出去就没那股子气儿了，没那股子气儿就不能聚成阴神了。因为阴神是要以那个阴气聚起来的，所以是这些技术方法圣贤教给我们的，是对圣贤有好处还是对我们有好处？是对你有好处，是你不发脾气，是你成佛，不是成人。欢迎点赞留言分享弘扬正法，广结善缘，功德无量。